Hello， 我刚刚从成都飞到北京，然后回家换套衣服又出门了。看今天穿的是不是人模人样的？对我来说就人模人样了。又很少穿西服，因为我觉得太舒服了。哪里舒服？就是身上的一堆肉太舒服了。然后今天为什么穿成这样呢？因为一个朋友的新店开业，我要得去剪彩去，所以穿成这样了。然后，但是你看配个什么样的鞋？我也不知道怎么样配个运动鞋。但小心机来了，看没？里边有个什么东西，增高垫，哪怕他垫个10公分呢、啊，咱们也 PK 不过别人现场的那些男生。咱 P 颜值啊，咱不 P 颜值 ，P 谁的蛋大，谁我的蛋大，对不对？行了，一会儿见喽。然后咱们这边，请各位嘉宾用手拉上一点，为我们 L 麦的美学护理中心剪出一条蓬勃发展之路。同时，我们现场的来宾朋友们，奉上开业大吉的祝福，好吗？让我们一起倒数3个数。